我又出来旅游了，这次的城市是长沙。我正喜打大剧的长沙河西，吃的涮，吃的鱼哈是咸咸河的，河灯打河西，哪里打这里，更称显我哈手腕也不等叫多的。我不是装满我也不是老口子，但是槟榔不选别的只吃老口子。你晓得不说酒，不说烟，不说酒，不晓得红佛婆放头领后石头。忙完代替旋转挨姐现在住到博物馆里，省到徐工正着一到周日都是满的。我调了一下相机的颜色，这个颜色我觉得还可以。还有14周到我们了，我们要去吃笨萝卜。今天的假睫毛呢，我是自己徒手这样粘上去，因为我忘记带那个镊子。然后大家看我的指甲，昨天出发前临时在公司楼下名创优品买的，我觉得还挺好看的，还挺显白的。芭比联名指甲油。我们在酒店附近搜了一家笨萝卜，然后这边的人没有那么多，因为在黄兴路那边好像要排200多。附近找了一家，好像快到我们了。月亮伯伯到底做个调调，调调出来买菜，到底做个奶奶。月亮伯伯到底做个调调，调调出来买菜，到底做个奶奶。我还以为是什么米酒，就是有酒之类的。我来尝一尝菜，还有个味道，香煎。好好吃，好香，好下饭哦。小饼感觉好辣的样子。内江，好吧，不想就这样。哇，好辣！好 Q 弹，这个蛋好吃。这里环境好吵，我不知道收音怎么样。苕皮最辣，然后是金钱蛋，还有蚝牛肉有点老。然后这是一个菜。大哥，采访一下，怎么样？这个便宜又好喝，那这个量至少有3杯奶茶的量。一开始吃的时候还可以，那一吃着就很一般。这个味道还可以，就是口感有点偏老，好吃的蒜香味。什么？蒜香味很浓，这个味道也还可以，但是它不适合我吃，我不太吃这个苕皮。这是粉皮哦，最喜欢的是这个，然后其次是这个，然后这个味道也还挺好，就是牛肉有点老。那我们这一顿多少钱？我看就30。我们现在准备走路到前面的店去买茶颜悦色。现在不到2点钟，我们就准备出发去岳麓山。这一站的换乘好酷炫哦！银湾镇的换乘，然后坐到湖南大学。Yo, touchdown in Changsha, the city. Looking around for fun, hungry for something tasty. 解剖着解压for 美食，小龙虾 a bowl of 猪油拌，sensor in my tummy, yummy. 岳麓山，岳麓山。耶。坐上了吗？好凉快啊！不想下去了。高山滑道，还好已经做了全部准备，为了改。哇，好艰难！手电风扇。说大概要多久？说是要1个多小时。拿上车啊！来了吗？走喽！
去泥板。哎，我怎么不动了？怎么办？不，去泥板。你往前坐一点点。身体往后仰。屁股前面落点。哦。身体往后仰。卡住了。到了。好玩吗？还可以，但是太短了。太短了，被蚊子咬了一个大包。对。好了好了，我们准备回酒店休息一下，想洗个澡，晚上再出来吧。Hello， 大家，我回来了，洗了一个澡，舒服非常多。然后点了一杯果丫丫牛油果大战椰子，好好喝哦，舒舒服服，休息一会儿，晚上再去逛一逛五一广场。Hello， 大家，我们又出来了，没想到长沙晚上也这么热，还以为说晚上出来可能会好一点呢。热吗？哇塞！给你们看看有多少人！欢迎大家来到长沙。逛了一下，刚刚试喝了一个叫什么鸳鸯咖啡，喝了一下新品，还挺好喝的，说是茶颜悦色，红豆丝。挺好听的，还有电子酒精。它跟别的买茶不一样，它点的时候点的单还要核销。它这些名字起的都还挺好听的，好会起名字。这杯可以先小抿上面的一个鸳鸯哥的奶盖，选出来奶盖风味啊，然后柚木搅拌。放完酒之后不要开车吃。好好看哦，有点咖啡味道。大家不用一直去冲茶颜悦色，这个真的很好喝。这是我晚上在好利来买的蛋糕，然后还有2个冰箱里了。然后这是大哥晚上点的外卖，湘西泡菜还挺好吃的。Hello，Good morning， 大家，今天是我们在长沙的第2天。本来早上我是打算5点钟起床，6点钟到橘子洲去拍照的，但是实在是没有起来。然后现在9点，就我们准备去酒店吃个早餐。本来是准备约湖南省博物馆，但是没有约到。昨天呢，喝了那个鸳鸯咖啡之后，好想现在再点一杯。这个电话按一下才转个圈的那种。有的。耶，我拿了一碗粉，然后还有鸡蛋、蔬菜，还有水果。我应该去外面嗦粉，但是我觉得长沙应该哪里的粉都好吃吧。这是我今天的 OOTD， 依旧是 Birkin， 然后买了一件这样子的工装裙，还挺好看的。Hello， 大家，我好喜欢我今天的妆容。Hello。等大个钟，等大个钟。我跟你说，每次出门都是在等他，超级墨迹。哦，对，我还买了一个新包，跟你们分享一下，是 Ralph Lauren 的，特别酷哦。唉，真的等大哥等很久，他还没有穿好衣服。可以出门了吗？4个字。你说。早就好了。早就好了。给大家看一下你的早就好了。Hello， 大家，我好晒。我们现在到了一个橘子洲头的小众打卡点。我们的妆已经全化了，然后现在已经来人了。哎，我们准备走了，走吧。这里也是。Hello， 大家，我们现在到了橘子洲。然后刚刚从地铁站出来，建议大家来橘子洲的话，还是坐地铁。
Hello， 大家，我们刚刚走进来了，然后就买了一杯这个茶颜悦色风息绿桂，我很喜欢这种桂花茶的味道，就跟昨天我们在笨萝卜里面喝桂花三弄，我觉得从这个门进来还是挺好的。我不知道从正大门进来有没有卖茶颜悦色的，反正这里可以买，还挺舒服的。我们在这个橘子洲头，然后有好多卖长沙绿豆冰棒的。这个地方呢，刚刚看有个第8班教室，应该就是毛主席当年上课的地方。然后这个橘子洲呢，应该就是毛主席当年创作沁园春长沙的地方，对吧？啊？他当年写沁园春长沙是在这里写的吗？真的是吧？你也不知道。橘子洲头，为人在看着台湾省。家人们谁懂？这也太热了，跟毛爷爷合个影好了，好点。我们下午回来点外卖，小龙虾。让我来尝一尝啊，它是有把虾头给去掉，然后也有去虾线的，很干净。不错不错。Hello， 大家，我们又出来了，吃完了小龙虾，休整了一下，我们现在准备去吃晚饭。准备走大概10几分钟吧 ，City Walk in 长沙。Hello， 朋友们，我们现在已经坐下来了，是不是非常快呢？这里的光还挺好看的，可以帮我拍得很美，开心。等会儿决定吃完饭回去睡觉了，真的好困。我们的菜来喽，这个是爆炒腰花。然后这个是酸萝卜牛百叶，然后这个是茄子咸蛋黄，这个好像我们九江的那个羊汤骨，碎椒，哎，对的，有点粉粉，是不是因为不太新鲜？这个牛百叶，感觉也是意料之中的味道，没有很惊艳。这个是我最喜欢的茄子咸蛋黄。糖饺子，这就是羊汤骨。鲁哥饭店是真的不好吃，不如笨萝卜。笨萝卜是又好吃又实惠，大家来长沙一定要冲笨萝卜，去一些比较偏一点的店，就不用等那么久。长沙人民的夜生活，我感觉比深圳还要热。家人们，谁懂啊？真的是无语死了！我们快到酒店楼下，本来我是想说找个超市去买臭豆腐的嘛，结果没有，不甘心。我们现在又准备去长沙文和友买一个冰箱贴，对，就是为了冰箱贴。现在我们走在这条非常 local 的一个道，我也不知道这是什么道，这边人真的很少很少，跟昨天的五一广场真的是形成了鲜明的对比。这也太多人了吧！还以为要排1个小时，我们现在直接进来了。我就为了来买个冰箱贴，进来逛一逛。长沙 City， 长沙秀，长沙 C block， 长沙 flow， 长沙美多加长沙girl， 在南门口走到河边头 ，It's 长沙 City， 长沙秀，长沙 C block， 长沙 flow， 长沙美多加长沙girl， 在南门口走到河边头。本来想说出去吃，结果还是在酒店点了外卖，点的是这一家大碗先生，这个是小炒肉，这个是爆鱿鱼，鲜腐竹焖鸡蛋，闻着还挺香的，感觉有点像费大厨，我觉得比昨天鲁哥饭店好吃哦。好吃多了。Hello， 大家，早上好，不对，中午、下午好。我们现在来到了国金中心，就是 IFS 啊，鸳鸯咖啡，我看到了，我要来一杯。我们把行李存了，但是存行李的地方全都满了，然后我们就直接把行李放在外面，应该也没人拿吧。现在要去买鸳鸯咖啡了。
我这杯是32度，荔枝味道的，尝一尝。分享一下这次长沙的一个总结。然后岳麓山是这样子，我强烈建议大家从南门上去，有车咱就坐车。我们非常幸运，因为我们上山的时间是错开了那种高峰时期，大概中午的时候上去的。到了山顶那个观光长廊，整个长沙的这个风景赶紧拍完，刚好有一辆那种也是观光车。那因为我们的目标非常明确，就是来岳麓山做滑道。滑道我觉得还是非常建议大家去的。然后第二天的话，我们到了一个小众的打卡点去拍毛主席纪念雕塑，比较建议自己有相机的人去，就可以拍到类似这样子的一个照片。一定要错峰出行。橘子洲我还是比较推荐去的，因为能让你感受到这种雕塑的一个宏伟吧，感受一下带有历史性的一些景点。其次关于吃的话，我们是吃了笨萝卜，有鲁阁饭店，外卖是叫了龙虾粉。大碗先生最推荐的是去笨萝卜，一定不要去五一广场那家店。鲁阁饭店真的不推荐哦。还有就是奶茶，这次我发现了一个非常好喝的一个，比茶颜悦色还好喝的，和茶颜悦色同公司的叫鸳鸯咖啡。下午4点半之后就可以点带有酒精的咖啡，很有惊喜的这种感觉，果呀味和正常的这种奶茶店、果茶店的该有的味道。住的地方，我们这次住的是在湘雅医院附近比亚朵 S 酒店，不是那么市中心的位置，比住五一广场还是好一点。我们出行基本上都是打车。这期的 vlog 就到这里啦。如果你还喜欢这期长沙的 vlog 的话，别忘了给我1键3连。如果你还没有关注我的话，记得点击这里还是这里关注我，下次更新你就可以收到提醒了。那我们下期视频再见了，拜拜。